想吃地道的贵州酸汤牛肉火锅，还得是最佳红灯记。听说他们上了一个19.9块带100代金券，走，我们看一下。就因为有了这个代金券啊，我把喜欢吃的都点了个遍。贵州非遗酸汤锅底，自然发酵的贵州红酸汤醇厚鲜香，进店必点的贵州土黄牛，立盘不倒，肉眼可见的新鲜，泡椒千层肚，先切土牛舌，现切肥牛，现打虾滑，贵州鞭炮笋，浓郁的酸汤锅底，涮啥香，鲜嫩的土黄牛肉烫个10秒就可以吃了，搭配贵州地道的蘸水，土黄牛肉搭配这个秘制蘸料啊，味道简直绝了。趁着新店开业，代金券这么划算啊，你们也安排起来。